好，天气湿热，正是蚊虫滋生的季节，尤其是小黑蚊以及恙虫，更是进入了活跃期。那么，花莲市公所清洁队持续针对校园以及社区公园进行喷药的消毒，那么期望能够降低蚊虫密度，来提供民众舒适的生活环境。持续入夏湿热的气候，正是蚊虫滋生的时节。花莲市公所清洁队从四月初就开始针对84处高中职以下学校以及各个社区公园来进行消毒喷药，除了防治小黑蚊，也要预防恙虫病发生。今天我们花莲市公所清洁队来到我们国玉里的中流公园，我们主要的是来进行小黑蚊的防治，以及我们恙虫病的一个喷药的一个作业哈。大家都知道，前不久哈，恙虫病在我们花莲发生的有疫情，在这个部分，其实恙虫病在全国来讲，我们花莲县恙虫病的个案数一直以来都居于比较多的一个县份哈，所以恙虫病对我们的血统的影响尤其更大，因为血统喜欢在草地上玩，那恙虫病几乎都会躲在我们的草皮里面哈，所以说我们今天来喷药好，除了针对小黑蚊来做防治，我们在恙虫病的部分也是我们防治的重点之一。那在小黑蚊来讲的话哈，我们其实在今年4月10号开始，我们就一直针对我们花莲市高中职含以下的各级学校，包含幼儿园以及公园来进行防治的喷药。清洁队长吴庆展表示，恙虫、蚊蝇、小黑蚊、蟑螂等害虫都是属于节肢动物，这次防治作业所使用的药剂是除虫菊精以及有机磷剂，透过热气喷雾还有药剂喷洒，有效针对成虫和幼虫，达到杀虫的效果。清洁队也提醒民众要做好居家环境清洁以及积水容器干燥的动作，如果要到草地工作或者是玩耍，也要做好防护准备，避免被恙虫或者是蚊蝇叮咬，大家一起提高警觉，不要让蚊虫危害到身体健康。记者会欢迎市报道。